中國樓市的噩夢從來不會最壞，只會更壞。就在所有人以為房地產危機已經觸底的時候，又一顆深水炸彈被引爆。華夏幸福這個曾經的1000億級環境王者，如今連區417萬元的工程款都付不起，被債權人直接送上了破產重整的手術台。417萬元，別說在房企，放在3線城市買套大房子都不算誇張。但就是這點錢，把中國樓市又一次推到了所有人不敢面對的深淵。真正壓倒這頭1000億級巨獸的，竟然是最不起眼的工程款。要知道，房企債務裡最不應該出事的就是經營性欠款，因為這些款項都是項目建設鏈條的血液，如果連這種最基礎的支出都付不出來，說明企業不是缺錢，是血液停止流動了。11月16日，華夏幸福公告收到債權人送達的告知函與廊坊中院的通知書，理由是拖欠417.16萬元工程款。債權人龍城建設的判斷更是毫不留情，明顯缺乏清償能力。這句話像是給中國整個房地產行業發出的一個警告：1000億房企的末日不是暴雷，而是慢性衰竭。事實上，華夏幸福早在幾年前就出現，並推出了規模接近半個地級市財政收入的重組計劃，累計重組金額高達1926.69億元。聽上去是不是很厲害？但現實狠狠打臉，至今還有245.69億元無法按期履約。重組方案裡那些美好治理、恢復現金流、恢復造血功能的承諾，如今全部變成了泡影。於是，一個不太體面的事實開始浮出水面：所謂重組，只是拖延死亡；所謂自救，只是掙扎着不想斷氣。重組和重整不是語文問題，是生死問題。別看字差不多，性質完全不同。重組 （reorganization）， 企業自己玩，把資產負債挪一挪，能成一天算一天，屬於賴着不死。重整 （restructuring）， 法院介入了，債權人來敲門了，企業經營權、債務順序、資產處理全部要在法律框架下重新洗牌。簡單粗暴講，企業已經被判了病危通知書。華夏幸福現在就是這樣被推進了 ICU。你以為華夏幸福是個案？不是，是行業普遍病症。富力地產2022年好不容易完成境內外債整體展期，2024年繼續暴雷。當代置業2022年債務重組獲得通過，2025年又2次違約。為什麼大家都救不活？答案很扎心。幾年前談的重組方案，都是樓市還會好起來的前提下談的。但現在現實給了所有人一記悶棍，樓市沒有好起來，而是徹底爛掉了。正如中指院的分析所言，2020年開始的這輪房企債務危機，到2025年8月已經導致77家房企違約，約60家出險房企啟動重組，但真正獲批的只有20家。20家是什麼概念？2/3的房企在泥潭裡掙扎，連談重組的資格都沒拿到。讓人最無力的不是債務本身，而是華夏幸福的利潤表已經快看不下去了。2023年淨虧損負60.28億元，2024年淨虧損負48.17億元，2025年前3季度淨虧損負98.29億元。虧損越來越大，速度越來越快。企業的總資產到今年3季度也只有2745.18億元，較去年下降9.8%。歸母淨資產更是直接跌到負47.38億元，比去年暴跌215.7%。負的淨資產意味着什麼？很簡單，企業欠的錢比它整個公司值的錢還多。這已經不是重組不重組的問題，而是企業已經從病人變成了資產負債表僵屍。華夏幸福的417萬事件不是偶然，
是整個行業正在經歷的集體窒息。供給端房企全線斷糧，頭部房企沒錢，中小開發商更沒錢，資金鏈斷裂，項目爛尾，工人討薪，這些場景從北到南，從東到西，已經變成2025年房地產的日常配色。需求端居民撐不住了，中國家庭的供房壓力在2025年已經飆到歷史最高，斷供、逾期、放棄交房的比例正在以肉眼可見的速度上升。你以為只有開發商悲慘，其實是每一個普通買房家庭的血汗錢都在樓市的深淵裡蒸發。金融端，銀行也坐不住了，大量抵押房產被銀行收回，直接變成直供房流入市場。銀行不等你賣房了，銀行自己下場甩賣房子了。這就是系統性風險開始滲透基層的信號。2025年11月14日，前財政部長樓繼偉在財新峰會上公開表示，中國樓市萎縮還要持續5年。5年，這意味着現在還不是谷底，而是谷底前的緩衝帶。恆大暴雷的那天，沒有人想到這場危機會延續4年，但結果是，4年只是上半場。2020至2023年，中國房地產行業還活在幻想裡，拖一拖，也許能挺過去。2024至2025年，所有幻想都破裂，不是拖不過去，而是根本沒有過去的機會。現在，華夏幸福被417萬擊穿，儲備土地賣不動，新房沒人接盤，舊債還不上，新債借不到，資產價值不斷縮水，經營性現金流徹底枯竭。換句話說，房企進入了集體無收入時代。如果說華夏幸福的417萬是壓倒千億巨獸的最後一根稻草，那麼接下來正在發生的就是整個中國房地產行業的集體沉沒。過去這些年，無數人以為房地產危機是單點暴雷，以為恆大、碧桂園只是個別事件，但現在所有跡象都在證明，中國樓市正在進入一場不可逆的深度衰退，不是調整，不是冷靜，而是結構性崩塌。過去20年，房子是中國家庭的全部信仰，也是中國經濟的全部引擎。但2025年的今天，這個引擎突然熄火了，而且是整體熄火。根據國家統計局發布的數據顯示，2024年全國新房成交面積同比下降21.8%，2025年前3季度再下降17%。全國70成二手房價格連續29個月下跌，創歷史紀錄。一線城市二手房掛牌量比2021年暴增140%。你以為房地產下跌是因為短暫需求不足？不是，是真實的，沒人敢再接盤。疫情之前，中國開發商的現金流結構很明確，70%靠預售回款，20%靠借新債，剩下10%靠賣資產或經營現金流。但到了2025年，這3條路全部被鎖死，預售回款不見了。全國爛尾樓風暴過後，購房者的信任已經徹底崩塌。2025年，多地新房去化周期突破24個月，部分3、4線城市甚至超過36個月。也就是說，開發商蓋一棟樓要等3年才能賣出去，房企失去了唯一能依靠的現金流來源，借債渠道關閉。2023至2025年，銀行對房企貸款審批收緊，海外債基本關死。截至2025年8月，房企海外融資規模同比下降78%，達到近10年最低。當開發商無法借錢，而舊債利息照樣要付時，這個行業的命運已經注定。除了暴雷，沒有第二條路。賣資產是自殺式行為，土地賣不動，商辦賣不動，文旅資產更是無人敢碰。能賣的都賣了，剩下的都是賣了更虧的東西。
這就是2025年房企的真實寫照。沒有現金，沒有融資，沒有造血能力，只能等死。你以為華夏幸福是特別慘？不，它只是更早攤牌。接下來會攤牌的只會越來越多。根據中指院數據，截至2025年8月，77家房企違約，60家出險房企已啟動重組，真正獲批重組的只有20家。想象一下，一個行業裡1/3企業已經爆雷，2/3在等爆雷，剩下的正在做債務展期的 PPT。房地產不是處於危機，而是處於不可逆的死亡曲線。回顧2021至2025年，中國為了救樓市，試過幾乎所有措施：放鬆限購、限售、下調利率、鬆綁公積金、降低首付比例、降低二手房交易稅費、加大棚改、銀行增加貸款額度、房企重組展期、地方政府托底收房、銀行直營房源集中甩賣。結果是什麼？房價沒有止跌，成交沒有回暖，信心沒有恢復。解釋只有一個：問題不是政策的問題，是整個房地產商業模式已經失效。這一次不是房企撐不住，是中國經濟真的撐不住了。房地產是中國 GDP 的14%，是地方財政的40%，是家庭資產的70%以上。當這個龐然大物沉下去，沒有人能獨善其身。華夏幸福的417萬不是笑話，它是2025年中國經濟最真實的鏡子。鏡子裡是一個巨大的泡沫，終於撕開了最後的外皮，而真正的災難才剛剛開始。